本期视频呢，给各位老铁带来我们这款 XE335DK 矿山小钢炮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款产品的配置，哈米斯发动机加川崎主泵加纳伯特斯克的组合，配置呢还是一如既往的高端。整车呢标配是 1.6 方的加强斗，最大呢可以选配 2.0 方的土方斗。这个 2.0 方的土方斗呢，在咱们整个33吨级产品里面呢，可以说呢是非常的横了。矿山施工时间就是金钱，效率重于一切。那么作为一款矿山型产品，它的竞争力在哪？第一就是它的动力。咱们这款发动机呢，采用的是原装进口康明斯 KUSL-9 发动机，发动机功率202千瓦，发动机排量呢为9升，相较于咱们整个33吨级产品，行业的平均排量大概在 7.5 升，我们的优势非常明显，充足的动力保证了我们这款产品能够轻松应对矿山重载型作业。另外我们采用了大通径主阀，直径更大，能够大幅降低功率的损失，配合我们 1.6 方的加强斗以及200千牛的铲斗挖掘力，整个效率明显高出一截，一小时至少多装一车，一年就是5000车。第二点就是产品的稳定性，矿山作业最怕设备出问题，停工检修一次可能要损失几万元。我们这款 XE335DK 加强型的动力和斗杆，关键部位的加强钣金，每一次与岩石的碰撞都稳操胜券，强化底盘设计，钢板厚度增加20%，整机耐磨又抗造，驾驶室防护双金履带板、夹轨器、密封设计的支柱轮等，整车可谓武装到了牙齿，最大限度保障产品的稳定性，提高产品的出勤率。买台稳定性高、故障率少的 XE335DK， 可能呢您要多花几万元，但是呢没出保修期，它可能就把您多花的钱帮您赚了回来。第三就是产品的多面性，矿山施工工况多样，在一些小矿山呢，咱们这款产品33吨级的产品可能是作为破碎的主力，在普通型矿山呢，它可能作为一个装车的主力，在北方一些大型露天煤矿，它可能就只是做一些边角活或者是临时顶班替班。针对这种情况，咱们这款33吨级产品呢进行了一个裂变，除了咱们标准型之外，我们又裂变出了大作业量型、破碎型。其实呢不仅仅是我们33吨级产品，咱们所有的徐工30吨级以上产品都进行了这样一个多机型的这样一个裂变，以适应咱们中国复杂多样的这样一个矿山施工的需求。其实无论是动力充足还是稳定性强，或者是产品裂变，目的只有一个，就是提高矿山的产量。选择 XE335DK 给他一次机会，帮你把耽误的工期追回来。